全是油。所以说为什么这种活儿是既脏又累，宁愿去修电梯都不愿意干这些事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不修梯子，今天我们来干一件脏活，就是换这个。没错，它就是雪橇。其实说白了，它就是一种高耐磨的一个塑料块，是安装在我们的电梯导靴里面。由于我们电梯在运行的时候，是由导靴跟电梯的导轨直接摩擦，而它是装在导靴里面。我们的导轨本身就有油盒来自动润滑，所以导轨上面有润滑油，再加上这个雪橇，它是由塑料制成的，它比较柔软，所以说能保证电梯在高速运行的时候将胶箱和导轨的摩擦力，还有它的摩擦声音降到最低程度，而且还能保证电梯平稳运行。这就是一个导靴的作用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先拆吧，先把这个油盒给它拆掉。导靴的话在底下，油盒下面，我首先得把油盒拆掉，然后才方便拆雪橇。每次干这些活的话都是一手油，所以说最不愿意干。然后可以看到啊，这就是导靴，因为现在磨损了，运行的时候不平稳，所以现在要把它给它换掉。一般像我们这种导靴的话，上下看到没有？上下口它是平的，然后这样直接插进去，然后取的时候直接往出抽就能抽出来，不用拆导靴。但是这种不行，这种上下它有这个棱啊，有个棱子，所以它抽不出来。抽不出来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导靴得拆掉，然后雪橇才能取出来。但是取这个导靴的话也挺麻烦的，先把固定导靴的这几个螺丝先给它松掉。这里一个螺丝，这里一个螺丝，这三面有3个螺丝，把它全部松掉以后，然后这里有一个，这个螺丝它是挡雪橇的，防止电梯运行的时候将它带出来，所以这个螺丝松出来，松掉一点。好，现在应该试一下看能不能取出来。现在就可以把它直接把导靴往出抽，现在基本上能抽动了，出来了。这就是一个导靴，然后这里面它就是一个雪橇，它的雪橇就是卡在导靴里面，然后电梯的运行的时候就是直接摩擦这个雪橇的，它不会跟导靴直接摩擦，因为导靴是铁的，如果铁跟铁摩擦的话，摩擦力太大，而且会很大的噪音。所以说摩擦雪橇的话，它是塑料的，相对来说摩擦力就会小很多，而且没有什么声音。现在取出来，好多油啊！它这里有一个槽的。首先我们先把这个槽先取开，不然的话，看到这里有一个槽，把这个槽先给它去掉，然后就，这就好取了。雪橇这就拿出来了，导靴插一下，油太多了。现在也插不干净了，因为是手上全是油，再插也插不了多干净。行吧，这是个新的，直接给它这样插进去就 OK 了，装进去，然后雪橇装好了，然后就把它再给它插回原位，这样，然后底下顶住了，顶住了，然后我们把它胶箱稍微这边晃一下啊，因为我们把它取出来以后，胶箱会直接顶到这个导轨上面，会只需要把胶箱往这边稍微往这边搬一点，它就下去了。内科德消防19号紧急呼叫。好，基本上已经到位了，现在就只需要把这3个固定螺丝给它顶死。螺丝它顶死以后，雪橇就不会再晃动了。不会晃动的话，它运行的时候也就平稳了，胶箱不会来回摆。所以说，当我每次坐电梯只要里面有人在里面蹦，动作太大的话，电梯就会晃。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把这个间隙给它顶紧一点，然后让雪橇跟导轨，然后这个间隙完全贴合，运行的时候就不会再晃了。好了，这个螺丝已经上死了，上死以后我们再开始上油盒，把油盒再给它装回去，现在已经上上去了，只需要给它拧紧就好了。这个就上好了，现在我们把油尽量插一下，你看到全是油，所以说为什么这种活是既脏又累，没几个人愿意干这事儿，简直是太脏了，宁愿去修电梯都不愿意干这些事儿。但是没办法，该干的活还得干，是吧？既然它磨损了，也是我们的工作范围内的事儿，该干还要干。
这两个是较底的，一个电梯胶箱是4个毫圈，这两个等下底坑去换较底的。一般我们换导靴的话，都是所有的导靴给它一块换，因为它的磨损程度会保持一样的。不然的话，我们这次换一个，把这个换好了，然后下次那边的一个又磨损了，又得换。这个还好测一些。去，把那个平扣器子给二下来。哎呀，这个就装上去。好了。塞不进去。好了。哎呀，还得是玻璃，敲不进去。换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吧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，我们明天再见。